台风过慢效应减弱，全台各地风雨也渐渐趋缓。在最近行经新店黄河快速道路的驾驶，都可以清楚发现，原本架设在路旁的广告看板被强风硬生生吹垮了。不过，附近的居民对于广告鹰架倒塌的状况早已见怪不怪，因为先前鹰架还曾经朝着高架道路的方向倒塌，相当危险。较早风台就捌倒过，足久诶，过两年前。有捌倒喺环快顶头了，对吧？仔细观察广告鹰架，负责支撑的竹筏早已被吹歪，可见当时的风势威力有多强烈。再向下观察，发现底下支架只用竹子支撑，难怪风势一大，整个就被吹垮。经过记者调查发现，这个广告看板的所在地是属于台北市，因此负责管理的台北市监管处表示，将要求业者在3天内将广告清除完毕，否则将进行开罚。梳理广告依照现行的台北市的那个广告物暂行管理规则，是由主管建筑机关来处理。那发现了梳理广告，我们会发文限期改善。那如果特别是竹鹰架材质，我们会现场立即张贴这种即报即拆的查报。那要求他3天内如果不自行拆除，我们就会在近日内以公权力来执行强制拆除。全台广告看板架设的状况相当盛行，尤其到选举期间更加明显。许多广告或是宣传根本就是见缝插针，由于品质参差不齐，因此经常发生掉落、倒塌的事件。民众希望政府单位能够正视广告看板架设安全性的问题，以免真的造成人员伤亡，那可就于事无补了。记者江志群采访报道。